北京地震队对地震科研人员提出的7大异常极为重视，并于1976年7月14日提请中国地震局分析预报室立即安排时间听取详细汇报。国家地震局回电，听取汇报的时间推迟1周，定为7月21日。为什么国家地震局需要1个星期的时间去做调查？如果真的是10万火急的话，怎么能够等这7天的时间呢？我想是这样，因为北京市地震队呢，它是面向北京这样一个范围，18000平方公里这样一个面积来做工作的。那么国家地震掌握的区域更大一些了，所以按照7月1月份全国地震趋势会商会给国务院的报告呢，是把唐山点在第1位的。所以即使你北京队来告急的话，他们也要考虑到1月份这个会商会的这个意见，是不是还是唐山，就北京周围这个偏唐山偏渤海有情况。所以他们要到唐山、天津那儿去调查，这个也是完全合乎情理的。要掌握那儿有没有情况，然后再跟我们来碰面。21号进行会商的时候，国家地震局的哪些领导参加了会议？但问题是到7月21号的时候呢，没有会商，所以到7月21号9点钟的时候，我就找张高民去了。我跟张高民说呢，因为我的5项指标到7月20号已经掌握了。是14、5项了，一场很空前的一场，要搞不好就是个7级场大地震。为什么21号汇报没有能够进行？民生同志说呢，我不了解情况，今天无论如何你们不要来，要等汪成民同志从唐山回来再定。后来他又改成7月26号，是举行2家会商。对于7月26号的会议，你们有过任何正式的会议记录吗？就是说7月26号，当时我感到很遗憾的就是说，我们从7月14号、13号向白界夫汇报以后，7月10号开始向地震局约会告急，就约这个汇报的时间，他们推到7月21号，我们又从7月21号推到7月26号，我们从7月14号告急到7月26号，苦等了12天，才等来了2个。汪成民带着2个小组长和一群15人，都是一般的地震预报的工作人员，没有头。国家地震局长不来，副局长不来，连主管华北震情的国家地震分析预报室副主任民生同志也没有来，我是感到非常的遗憾的。对国家地震局当时的态度，你们怎么看呢？那么之后的话呢，我给我的贾云年同志的夫人，也是我的同学陈飞比呢，我写了一封很长的信。后来钱刚大概采访的时候，从陈飞比那儿拿到我的信，唐山大地震是登了我给陈飞比写的信，但可惜后边几段话他就在这没有完全登出来。我后边当时是有我的愤懑情绪的，我的意思就是说，就是惨绝人寰的唐山7.8级大地震，造成了几十万人的这种浩劫，国家地震局的一些贵族老爷式的人物有着不容推卸的责任。不管是唐山地震监测网，还是在北京的地震专家们，他们能做的只能是把掌握到的地震异常资料逐级往上报，然后剩下的就只有等待。面对即将来临的地震，他们甚至比不知道内情的民众还要痛苦，他们只能在煎熬中等待而束手无策。开滦马家沟矿地震台马锡荣再次向开滦矿务局地震办公室作出强震临震预报，比辽宁海城7.3级还要大的地震将随时可能发生。李伯奇、王书卫还在监测站里忙碌着，田金武精心描绘着起伏跌宕的土地键和磁偏角数据曲线图。侯世军回到宿舍后不敢锁门，门边支上一根小棍，他甚至不能睡觉，只能听着身边家人均匀的呼吸声。预感到就要地震的耿庆国打电话给北京地震队值班室，嘱咐他们收集宏观异常。值班的告诉他，廊坊水洞出现突跳。
待在家中的黄向林只能把要发生大地震的消息告诉自己的家人。当他听到地声，很快从家中跑到院子里，看见了唐山方面的地广。